小鬼不错，起码值个两三百两银子。哇，好好玩啊！来呀，来呀！ 兄弟，我们是走江湖混饭吃的，你打烂我们的饭碗，叫我们怎么办呢？啊，算了，不用赔了，不用赔了。不行，今天我一定要你赔。哎，不行啊！哎，哼，你不要走，我一样一样跟你算。哼，哎，走开。这个头值10块大洋。哇，将我的军呐！嘿嘿。 这个身子值20块大洋，拿来。好啊，我给你钱。拿来。用拐真是名副其实的拐子。 小伟，你找死啊！不要怕，你叫什么名字？田念慈。那你爸爸一定是铁公鸡了？不是，不是，那就是铁板烧了。不是，我爸是铁无情。铁无情，怪不得你爸爸不爱你。不是，我爸是好人。 他是哑巴，常常被人欺负。我教你功夫好不好？好。打他头，用力哦，快打！哎，这样怎么行呢？要像这样才对嘛。嗯，嘿，完蛋了。